霄，林之霄，太不像话了！你还有一年就要大学毕业了，还在那儿游手好闲，一事无成。你再这样下去，你就变成社会渣子了！你，哎，严重了啊！你年纪也不小了，成家立业，既已立业，该考虑成家了。你们能不能不要每次都替我做决定？你这是什么态度？明天跟我回王国。明天？怎么还舍不得那些小姑娘是吧？谁说我找不到工作了？我有本事的好吗？他为什么看不起我？哎，你为什么看不起我啊？你为什么看不起我？我就是看见你的现状，不想让你多走弯路。小小啊，赶快长大吧，爸爸不能陪你一辈子的。林建光，你老说我不负责任、不懂事，你呢？一物降一物。我不希望你们现在就接受他，但我希望你们能够给我们一个机会。从小就一年见你两次，你跟男人的衣柜一样。哎呀，不要给我转钱！你放心，我能照顾好我自己。